冬至到来，合家团圆，食汤圆。冬至到了，合家团圆，食汤圆。人对狗啦，合家团圆，人对鹅来吃，好圆。初二吃初初，一年听一个。冬至到了，合家团圆，阿妈所依，人吃依。等你到了。客家团圆，社会哦，有时一年过冬至，阿家对于吃汤团，阿拉西江人的汤团，有甜的，也有咸的。侬吃过上海黑杨树汤团吧？冬至到了，客家团圆，吃汤圆哦。又是一年过翁了，合家团圆吃汤圆，吃了汤圆安过年。冬至到，立夏花飞，立秋至，立五休六。